诸位，委员长和我们是要抗日的，只不过大家的方法和步骤不一样。如果各方可以去除意见，统一步调，合作的前景还是很广阔的。子文曾到国外联系军火物资救援，我担任航空委员会秘书长，发展空军。这防患预鲁的工作，政府一直在做准备。有人认为，统一全国、建设发展，等到合适的时机，再对日作战。那么，请问，时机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吗？你们一退再退，一让再让，放任日本占领国土，中国的工业和矿产蒙受了巨大的损失。反过来，日本人利用这些工业和矿产，进一步扩大了对华的优势。事实上，现在的中国已经到了非常危机的时刻。早一日抗日，就早一日赢得主动；晚一日抗日，就会日益被动。周先生胸怀全局，说出了我们共同的认识。只要能够实现停止内战、一致对外，薛良做什么都可以。好，周先生，你的主张，两位将军的意见，我们已经很清楚了。子文愿意全力促和，要不今天的会就开到这儿。我们也需要时间去和各方沟通一下。蒋夫人，我想见一下蒋先生。我跟蒋先生已经相识很久了，10年时光已逝，踏遍万里关山，在西安相见是非同寻常的。好，快10年没见了，蒋先生，一别10年，您看起来苍老了很多。是啊，国事纷杂，夙夜非歇，我已经是韶华不再，疲惫满身。原来，你还是满头的黑发，风采不减当年呀。坐下说。黄埔军校的时候，两党的同志亲爱京城，合作得非常好。如果不是因为祸起萧墙，10年来的路也不会走成现在这个样子。过去的事情，留给后人去评说。只要中华民族团结起来，一起向前看，就没有战胜不了的困难。渡尽劫波兄弟在，相逢一笑泯恩仇嘛。讲得好。你们谈出来的那些条件我都看了，也基本上都同意了。但是这个字啊，本来我不能签。一国之领袖签城下之盟，有辱国格，有失军威，对以后的大局也是不利的。这点道理你应该清楚。只要蒋先生能够真正的抛弃旧念，联共抗日，其实签不签字只是一个形式问题。即便签了字，一张纸，以后随时都可以撕毁的嘛。我蒋某人还是言出必诺的，但是我现在考虑的是要尽快回到南京去。我们所有的问题都可以谈，我也欢迎你，随时到南京来跟我继续谈。如果时机成熟，我可以去到南京。委员长一直很欣赏你，信任你，经常说希望你能够到政府来工作。谢谢委员长的信任。只要抗日民族统一战线达成，我周恩来以及所有的中国共产党人都愿意为中国贡献自己的力量。
在中国共产党的斡旋下，西安事变得以和平解决，举国上下停止内战、一致对外的格局逐渐形成。与此同时，日本帝国主义加快了侵略中国的行动。1937年7月7日夜，日本侵略军悍然发动卢沟桥事变，当地中国驻军奋起抵抗，全民族抗战由此爆发。中国共产党高举起抗日的大旗，在第2天就通电全国，号召团结抗日。8月，中共中央革命军事委员会发布命令，宣布红军改名为八路军，开赴抗日前线。9月，中共中央为公布国共合作宣言和蒋介石实际上承认共产党地位的谈话发表，宣告国共两党重新合作和抗日民族统一战线形成。抗日民族统一战线的伟大旗帜，召唤着全中国的各党各派各界各军、工农兵学商、海内外的华夏儿女，众志成城，同仇敌忾，筑起了中华民族抗击日本侵略者的钢铁长城。我们的战略方针是：一，必须坚持抗日战争中的无产阶级领导权；二，在敌人后方放手发动群众，独立自主的、广泛的开展游击战争；三，在国民党统治区放手发动抗日的群众运动，和国民党的片面抗战路线做斗争；四，在有利于动员全国人民参加抗战的前提下，争取全国人民应有的政治、经济权，以减租减息作为抗战时期解决农民土地问题的基本政策。五，八路军的具体战略方针是独立自主的山地游击战。会议决定，由毛泽东、朱德、周恩来、彭德怀、任弼时、叶剑英、张浩、贺龙、刘伯承、徐向前、林彪11人组成新的中共中央军事委员会，毛泽东为书记，朱德、周恩来为副书记，对外称主席、副主席。毛主席，毛主席，毛主席。1937年8月22日至25日，中国共产党在洛川召开中央政治局扩大会议。会议强调，必须坚持统一战线中无产阶级的领导权，在敌人后方放手发动独立自主的山地游击战争，在国民党统治区放手发动抗日的群众运动。洛川会议是在全国抗战刚刚爆发的历史转折关头召开的一次重要会议。会议通过的中国共产党抗日救国10大纲领和关于目前形势与党的任务的决定，标志着党的全面抗战路线的正式形成。上！给乡亲们松绑，快速打扫战场。乡亲们，
俺是杨靖宇，我们是共产党领导的东北抗日联军，愿意杀鬼子的，都报名上队啊！这该死的小鬼子给我们祸惨了！俺要上队，还有俺，小鬼子左翼搞偷袭，还差点遭到毒手。对，就是。鬼子打进了关里，华北、东湖都交起了火，政府宣布全国抗战。在关里的中国军队都在赶往前线，从义勇军到抗联，咱东北爷们儿抗战的日子最长，更得显显身手，不能落在后面。对，就是，咱不能落在后头。俺要上队，俺要上队，俺要上队！板垣师团进军很快，在平型关战区与2战区部队战成胶着。我们是冲在最前面的队伍，很快就会接敌。板垣师团在短时间内占了这么大的地盘，主力现在前线。那你说，纵深还能有多少兵力？这是打穿插的好机会。报告，友军纷纷撤退，沿路溃散丢枪。我独立团今天捡到的新枪已经够装备1个连了。不仅一些部队在逃跑，晋北各县很多政府官员也跑，根本不管老百姓的死活。给总部发报，1150正在向太白山区挺进。是。楚总，1150师已到达晋东北太白山区指定位置，正在展开寻找战机。120、129师也已抵近目标，正在呈品字形展开。好啊！谨慎出战，首战告捷。告诉林彪，不打无把握之仗。林彪的特点就是谨慎。115师是中央红军和15军团的老底子，问题应该不大。华北正面战场作战不利啊，几10万大军败退，在这个时候。我们需要一场胜仗，来鼓舞军心，鼓舞民心。告诉林彪，不仅仅要谨慎，关键时刻胆子要大。好，那具体作战部署呢？该怎么指示？把权力交给林彪、聂荣臻，让他们自己决定，及时报告即可。好，还有，贺龙的120师，刘伯承的129师，均照此办理。好。通知各团。今夜在行军50里。是。长官啊，你们走真快啊，比山人都快。我们也是从山上下来队伍。这样，老伯，你骑马走。长官，使不得，使不得。老伯呀，官兵平等，军民一致啊！只要你把我们带到地方，你就立了大功劳。来，上马。长官，长官，别客气，别客气。同志们，再加把劲，加快速度！来，跟上，跟上！根据侦查落实，敌人扑得很凶，后方兵力不多，我们已经成功插入敌主力的侧后。河北方面，日军的主力部队正在南下追击，后方同样很空虚。避敌锋芒，敌进我进。我命令刘云彪到，你率骑兵营加强步兵连，率先翻越省界进入河北，寻找战机，歼敌一部。打乱日军的进军节奏。是。张正武到，你带独立团北上，插到广陵、灵丘、涞源之间，威胁板垣师团部，阻断一切南下之地。是。等一下，敌人也在增兵，一个团卡住2条大路，兵力够不够？
独立团是红衣师改编的，兵力够，战斗力更够。主力向东，急行。电告总部。好。强占2翼制高点，放警戒哨，侦察兵前出，补击敌情。是。一人跟我走，2人跟我走，4人跟我走，队长围城。报告，鬼子已抢占道马关西侧，另有100余人从北坡上山。兵官神速，快，迅速占领制高点。是。预设战场有了，哪里？我们看过一次，再去复一次。这是敌人的必经之路，就在此地设伏。报告总部，把所有部队都调上来。是。林彪看中的地形，应该没有问题。同意115师在平型关东北桥沟老爷庙地区伏击敌人。是。这几天连续下雨，河水上涨。史代申，命令部队跑步前进，从上游的小桥过河。是。跑步前进！跑步前进！准备战斗，准备战斗。打！
685、686团已经到位，687团到了一部分。688呢？被洪水阻拦，还上不来。告诉杨得志、李天佑，他们是伏击战的主力。是。来了。这边也来了。一锅肉来了2条狼，怎么打？我们占地形优势，占兵力优势，可以打。原计划不变，加倍的敌人加倍打。开始。是。告诉李天佑，一个营抢占老爷庙，拿下这个制高点，就可以居高临下，把敌人消灭在沟里。是。平型关大捷是全民族抗战爆发后，中国军队主动对日作战取得的第一个重大胜利，打破了日军不可战胜的神话，极大地振奋了全国军民的抗战信心，提高了共产党和八路军的声望，使许多人由此相信，共产党不但坚决抗日，并且是有能力战胜敌人的。朱总、彭总，115师大获全胜。立即向党中央报告。是。委员长，阎锡山来电，八路军在平型关设伏，大败日军8原师团。华北作战失利，淞沪损失严重，忻口会战焦灼。平型关这一战，是全国抗战以来的第一次胜利。传令下军，大力嘉奖。如果今后有哪支部队能打出这样的胜仗来，同样嘉奖。共产党还是能打仗的。近日来一直商议的事情，他们在南方8省14个地区的游击队改编为正规军。是否可以推进？景之啊，你的意见呢？现在各个战场兵力紧缺，如果能把这些游击队派到前线去，还是有利的。延安方面坚持用共产党的人做军长，被我拒绝了。派中央信得过的人去，他们又不接受。这些游击队现在散在各处，我们得用几倍的兵力监视，得不偿失啊。那个叶挺。不是已经脱离共产党了吗？没有啊，就这样决定了。番号新四军归第3战区指挥，让叶挺来做这个军长，这样双方都可以接受。电告，朱德、彭德怀等同志，
华北局面初开，务必巩固战果，加快发动群众，开展独立自主的山地游击战。是。文天，恩来那边怎么样了？恩来还在重庆，总司令在前线。毕时去莫斯科向国际汇报，少奇还在回来的路上。现在留在延安的人不多了。好啊，这说明我们的事业在壮大呀。新四军方面，老蒋任命叶挺为军长，这是一位很好的同志。北伐铁军，叶挺独立团团长，南昌起义、广州起义的功臣。项英、陈毅也已经会合，南方8省同志正在集结。通讯员到。主席，电告叶挺、项英、陈毅等同志，新四军组建成立，可喜可贺。部队集结以后，迅速以有力之一部向敌后发展，在华中开辟战场。是。叶军长，粟裕，南昌起义，我是您手下的兵。这些年怎么坚持过来的？怎么说呢？浴血坚持，红旗不倒。好，别看咱这队伍拖得瘦，这一个个啊都是英雄好汉。这个福建的。湖南的，江西的，这南方8省的游击好手都在这儿。咱们能过得了这鬼门关，就一定能灭这火焰山。对，陈毅，叶军长，好多年没见了。几次在报上看到你的消息啊，说你被打死了。报纸上，我们哪个不是死了好几回啊？啊！有人越是希望我们死，我们就越要坚强地活下去。我和军长议定啊，选一支精干部队，直接插入敌后。这个好啊，这个大令我领了，我陈毅第一个打上去。不是，你的腿不是在复查吗？不要轻动，我们另派同志做先锋。我看，你先把你的伤养好，有的是大仗在后头。好了，粟裕请战。乡亲们让一下，让一下！兄弟们，原地休息。团长，团长，鬼子在北边，咱们怎么还得往南走啊？南口会战败了，小鬼子沿着平汉、青浦铁路追击，可咱们河北有几10万的大军，布下阵地打呀，让上面一个劲儿的让咱们撤。这不又一个918，又一个锦州吗？都全国抗战了，咱们还得往后退。团长，一路上你也看到了，老百姓都拿起了老洋炮、大杂枪，拉起队伍准备打鬼子。咱们是正规军呐，反倒要跑，这算怎么一回事嘛？团长，团长，俺的兄弟都愿意留下来。团长，我这也都问过了，大家都没问题。把大伙都叫过来，我说2句话。是。站好了。弟兄们，咱们是东北带出来的队伍。6年前，咱们丢了老家；去年，我们抓了老蒋，为的是啥？为的就是抗日。如今，平津战事不利，好多队伍都在撤，我们也听上边的命令往南撤。撤走到什么地方？现在越走离我们东北老家越远，再走就没活路了。我吕正超是少帅带出来的，现在没了少帅，东北军就没有了主心骨，乱成一盘散沙，没人给咱们当主心骨，
咱们就得自己做主。弟兄们，你们说该怎么办？团长，我们听你的，你说咋办就咋办，不能再往南走了。团长，我们听你的。团长，不再往南走了。好，不走了。我吕正超就在河北这块大地上就地抗日，愿意跟着我的留下来，想往南走的可以，但是把枪给我留下，留给就地抗日的弟兄们。从此，咱们换一面旗，继续打日本，打到底。等的就是这句话。我老将就留在这旮瘩打日本。我们已经商量好了，不能再往南走了，要跟着团长打鬼子。俺不走，团长，俺也不走，俺要留下打鬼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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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鬼子！弟兄们，冀中有几十个县，几百万的老百姓都想打鬼子，我就不信，咱们带头打日本，还拦不住他们小鬼子。以前啊，咱们顶个特番号，被人家呼来唤去，不，从今天起，我们脱离东北军的建制，独立成军，叫人民自卫军。人民自卫军，人民自卫军，长官，我也要带人民自卫军，俺也剩不下，俺也要跟上队伍。乡亲们，你们愿意报名参加人民自卫军，我欢迎。我老吕给你们发枪发粮，咱们一块儿打鬼子，一起打鬼子。1937年10月14日，吕正操拒绝执行撤退命令，率691团官兵起义，接受党的领导，继续对敌作战。主席好，挑水去啊！你好。主席好。哎，小李哥你好啊。主席好。哎，你好你好。主席好。好。哎，主席好。老人家你好啊。毛主席。哎，这刚挤的羊奶，你喝一碗吧。这次不行了，我的津贴呀全都买输了，我们下个月喝啊。哎呦，我送你喝，不要你的钱。哎，这可使不得呀，我们要公买公卖。我这个当主席的，要是白喝你的羊奶，以后怎么给人家当表率啊？哎呀，共产党的规矩真多啊！昨天一个当兵的吃我2盒枣子，还给钱呢。这说明啊，我们的战士讲纪律，是值得表扬的。老人家，这样，我们说好了，下个月我来买你的羊奶。好，好，老人家再见啊！哎呀，毛主席表率，表率呀！Chairman Mao lives here. Yeah. 哦 ，Chairman Mao， 主席。哦，你是那个？哎，这位是白求恩先生，著名医生。哦 ，Don't call me Mister, call me Comrade, a member of the Communist Party of Canada. 主席，他说不要叫他先生，叫他同志，是加拿大共产党党员。我知道你啊，你就是那位受加拿大共产党和美国共产党委派，不远万里来到中国参加抗日的白求恩同志。你好啊 ，Chairman Mao, I ask for work. 主席，白求恩同志想要工作。哦，白求恩同志，你要在延安的医院好好的工作，多传授一些经验，多带出一些徒弟来。No. I want to go in the front line. The 8th Wood Army is fighting bravely and have lots of wonder. I can play a greater role only if I go in the front line. 白求恩同志想要去前线，他说中国的八路军英勇抗战，但是伤员也非常的多，他想要去前线才能发挥出他最大的优势。好啊，白求恩同志，我们先进屋说。来，白医生啊，你可是个宝啊！你是国际主义的代表，同时呢，也是我们的朋友。这前线啊，非常的危险，你在延安同样可以发挥很大的作用。I don't want to stay behind. You know, according to my experience in Spain, if the wounded can be treated immediately in the battlefield,
I dare to say that 75% of them can be rescued. That means the medical team must be in the front line, go near the trenches. 白求恩同志不要留在后方。根据他在西班牙的经验，如果能在战场上立即给伤员治疗，他敢说有75%的伤员一定能够得到抢救。这就是说啊，医疗队必须要到前线去，要在战壕附近。主席啊，白求恩同志已经申请过很多次了，但为了他的安全，卫生部没有批准，他一定要来找您。这前线非常的危险，任务重，条件差，同时啊，生活也相当的艰苦。You know, I enjoyed a good life. 白求恩同志说，他享受过美好的生活，也目睹过很多苦难。能够来到中国工作，是他经过深思熟虑的结果。I'm willing to dedicate. 他愿意把一切都奉献给神圣的反法西斯战争。I'm willing to fight side by side. 他愿意和中国军民并肩作战 and civilians, and become one of them. 并成为我们的一员。好啊。有人说，抗日战争必败；有人说，中国必将亡国。可是我们的人民不答应，我们的军队更不答应。现在，我们的朋友加拿大朋友白求恩同志也不答应。我们的事业是正义的，得到了全世界正义力量的支持。白求恩同志啊，你就是正义力量的代表。My request was approved. 主席，白求恩同志问他的申请批准了吗？你先坐。Sit down, please. 你的想法很好啊，这前线啊，确实需要你这么高明的大夫。这样，我呢，让卫生部啊，把你调到晋察冀去。那里啊，可是最前线，同时呢，也是我们模范的根据地。我们会保护好你的安全，但同时，你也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So now I'm not only a doctor sent by the Canadian and American Communist Party, but also a doctor sent by Mao Zedong to the front line. 现在啊，他不仅仅是美国和加拿大派来的医生，也是毛主席派到前线的医生。白求恩同志啊，你会给晋察冀的军民带去很大的鼓舞，同时呢，你还是一面国际主义伟大的旗帜。等你再回延安的时候，我毛泽东要请你吃饭，要好好的听一听你在前线的故事。Okay, but no story can be compared. 什么故事啊，都无法和您领导的25000里长征相比拟。他非常荣幸能够加入这份伟大的事业。这份事业将改变他的一生。哦，那我毛泽东就祝你白求恩同志 good luck。谢谢。